来狗十三，哎，那说，哎哥，你好，那我你说，刚才对，然后那个刚才那个前面几个朋友不聊那个零元购的问题吗？你有什么看法啊？我不是我倒不是说人家零元购合法，就是我就是我觉得他既然对，就是社会有这么大的影响和危害，人家还在坚持，会不会也有人家的道理呢？哎呀，什么道理呢？我也不太，我也说个所以然，语但气拿捏，语气拿捏，语境啥，语气拿捏挺到位。到最后一啊问，什么道理说不出来了。我就是，就是哦，我也，哎呀，要不我，就是我觉得，就是既然对社没会想危到，害这么大，没想到，没按照你的套路出牌。什么道理呢？就是。会不会有一些就是比方说，比方说像我这种小孩儿理解不上去的，或者是看不到的，那怎么的？你有理了？我没道理不是是啥？没道理没，是啥？你不是有道理吗？就是他会不会说对他们那个社会环境，就是也是一种排期，就是解决就是问题或者是缓解矛盾激化的手啊，段。商家搁美国成为解压工具了，他妈商家倒个血霉，商家不开不行吗？一天钱挣不了多少，还他妈成商家混成解压工具了。哎，倒不能这么说，谁也不是那个土鳖啊。哎，完了呢？我没啥别的问题了，哥，我就是突然被连上来，我也没想好什么话题，然后说。来，先提了下去，来。这正好你还年轻，扣你5年啊！哎，你留着没用，你听我的，你留着没用，你扣5年来。怎么的，爆破老妹儿，什么活儿？就是关于零元购那个，就是前两天跟几个老师有一点讨论，就是看你有没有兴趣。那不零元购，我没啥兴趣，就零元购。你讲话，零元购这个东西能在社会上出现，就是悲哀，这就是悲哀，对对，吧？其实就是这样，就本质上可以理解为这就是两悲种哀。方那咱们法，商家得罪谁对。了？你不止商家上税，不止商家提供工作岗位啊，这还呼吁什么手工业本土化、制造业本土化，本那个屁土化了！我明天做东西不够你抢的了，我还不能拦人家，对吧？不买是，保险，其到时候实，我活该，我还去啥？都不做了，他就饿起呗，对吧？按照现在芝加哥的那个大学，他的理论，其实他就觉得这个本质上就是两种不同的方式测试如何正确的收加州人的钱。对，差不多可以这么理解。对，好嘞，然后好，其他没有好嘞，了。好嘞，啊，球秋迷，咪。球迷，球迷，啊。